4TB 的移动硬盘，通电完全不识别，有明显的异响，咔哧咔哧声。出现明显异响的硬盘，很明显是磁头的问题。我们直接打开盘腔，更换新的磁头来维持读取。本期视频提醒：如果你的机械硬盘物理损坏过，或者是其他原因造成通电不识别，出现明显的异响声，和往常正常使用的声音完全不一样，这种情况千万不要再继续通电了，避免磁头刮伤盘片。更换完磁头，我们接入到设备上，我们修复了固件，完成了其他的准备工作后，就可以正常镜像了。等全部镜像完成后，里面的内容就可以读取到了。好了，这是本期的视频，我是杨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